村哥的奥数告诉发家兄弟贵值日上星球列车的小鸡家草王们，大家好，我是三层结束了还没有抽到克拉拉的飞球小星。上期的奔铁扯淡员，我们结合了三层已有的资料，讲了两位星神的故事：开拓星神阿基维尼和毁灭星神纳努克与天天跟人类在一起。但阿基维尼不同，纳努克是一个热爱平等和自由的星神，他会平等的给予整个宇宙的生物当场暴毙的自由。毁灭的星系没有一千也起码有八百，但有这么一个星球，他在遭到了纳努克反物质军团的袭击后，不仅没有毁灭，还保留下了文明的火种，成功苟了700多年。没错，这就是本期要扯的奇葩星球亚利洛六号。温馨提示，本期视频内容仅以三次展示内容为基准，还有可能与游戏公测版本的剧情啊有部分差异，请大家谅解。作为我们主角乘坐的星球列车到达的第一个星球，所有人对于亚利洛六号的第一印象肯定就是气候温和，美丽动人。600万关东军见到这环境都会心甘情愿的去温暖的西伯利亚挖土豆。但在几千年之前，亚利洛六号它曾经是气候温和湿润的海洋星球，美丽的风光吸引了不少外星人来这里旅游。而在旅游资源发达的同时，亚利洛六号还家里有矿，亚利洛人用具备高能量的地水矿石跟天外来客做生意，获得了大量的先进科技。在当地人类和外星友人的帮助下，亚利洛六号开始信奉存户星神克里伯，建立了自己的工业体系，开始了飞速发展，呈现出一片勃勃生机、万物仅发达盛况。在亚利洛六最为鼎盛的时期，整个星球拥有过上百架名为造物引擎的高达，也就是中招我们打克格利亚时见到的那台机体。然而，正当亚利洛六号的居民以为自己的小日子会过得越来越甜，在大概700年前，一颗名为星核的小玩意掉到了这个星球。虽然他没有小男孩大一万那样给亚利洛六号种蘑菇，但星核前脚刚落地，反物质军团的大军便乌泱泱的来到了亚利洛六号。虽然亚利洛六号的科技水平并不低，怎么说也是有上百台高达的，但是吧，这些小玩意对于随随便便就能点燃星球的反物质大军而言啊，撑死就是个万代正版模型，全全的摆设。眼看整个亚利洛六号就要寸草不生，一场覆盖整个星球的暴风雪突然降临，所有的反物质军团连带着躲闪不及的亚利洛士兵全都被冻成了冰雕，只剩下一个名为贝洛伯格的城市没有被冰雪覆盖。那么问题来了，连反物质军团都能当场拿下的冰雪，究竟是哪位大仙施法降下的呢？难道是某位赶巧路过的星神吗？很遗憾，亚利洛六号的人类虽然信仰的是存户星神克里伯，但这位星神并没有保佑过这颗星球。在危难关头兵封反物质大军的是一个名为阿里萨兰德的人类，他与星核达成了某种约定，用星核的力量把整个星球变成了弗雷尔卓德，只留下了贝洛伯格这个城市还能供人生存。虽然这种伤敌800自损1000的行为非常的残忍，就像某位冠军 ADC 说的，九强总比再加强，只活了一部分人类总比被团灭要强，至少还能够圈地自谋。阿里萨兰德凭借着这份守护亚利洛星球最后人类火种的功劳，被其他人推举为了初代大守护者。为了纪念这位初代母，自此之后的每一代大守护者都会把自己的姓氏改为兰德，就连大守护者继承人的布罗尼亚在还没有成为大守护者的时候就已经叫做布罗尼亚兰德了。虽然人类能够生存的土地啊只剩下一座小城市，但亚利洛并没有垂头丧气，毕竟跌到谷底再怎么努力都是向上的。以寒潮来临那一年作为新纪元的开始，亚利洛最后的人类进入了筑城纪元。面对如此寒冷的气候，首要的问题就是取暖。好在这个星球啊有挖不完的地水能够供暖，但前提是你得挖得出来。于是大量的居民开始响应大守护者的号召，成为了一名光荣的采矿工人，自发前往地下的采矿区，组成了炉心科考基地，展开了轰轰烈烈的采矿运动。因为大量的人口啊在地下生产生活，地下矿区逐渐形成了不少城镇，进而构成了贝洛伯格的下城区，而贝洛伯格原本的地上城区则成为了上城区。自此，贝洛伯格进入了上城区，为下城区提供生活物资，下城区为上城区提供能源的互相依赖，产业互补的合作关系。下城区的人民啊，虽然生活可能没有上城区的好，但也过得不错。下城区的工人们可以自己提出物资申请，比如游戏流程中有一位叫做二家的工人啊，觉得这个矿上实在是太干燥了，于是呢就申请到了一瓶润肤乳，这还是比较简单的。但你要是想要什么牛奶、酒这些奢侈品啊，那就比较难办了。这看似牢不可破的联盟，终究还是出现了裂隙。原因呢只有一个，贝洛伯格依旧面临毁灭的危机。虽然星核帮助亚利洛人抵抗住了反物质大军，但因为星核毕竟是纳努克用来毁灭文明的道具，初代大守护者向星核许愿挡下反物质军团只是缓兵之计，这个世界终将被星核所毁灭。星核不仅产生了强大的寒潮，还在贝洛伯格弄出了名为裂界的灾害，里面呢会冒出无穷无尽的怪物。为了保
护贝洛伯格的居民，一支名为银宗铁卫的军队出现了。然而星河产生的裂隙啊，只增不减，贝洛伯格的生存空间呢就越来越小。本来人口就这么一点点，现在整个星球被冰封，断绝了与外太空的联系，原有的工业体系就更难维持了。最终，漫长的时间和恶劣的环境让贝洛伯格的科技树逐渐退化，以至于旧时代的一颗小螺丝都比银宗铁卫的盔甲要结实。在贝洛伯格的诸多地区中，受星河裂隙影响最严重的就是下城区。本来下城区有着不少优质的产业，比如说铆钉镇的机械制造业就接到了不少周边城镇的采矿机械订单，使这座小镇繁荣一时。当地的管理委员会和商业联合会甚至还负责了一部分的社保和福利，堪称下城区小香港。但由于裂隙的侵蚀，如今的铆钉镇已经成为了废弃地区，到处都是危险的裂隙怪物。曾经在这里生活的矿工居民不得不流浪到还未被裂隙侵蚀的盘岩镇或者其他矿区苟且偷生。本来采矿工人们的生活已经够苦了，贝洛伯格的第18任大守护者可可利亚还要雪上加霜，以前线战士吃紧为名，将下城区的所有银宗铁卫调到地面，还封锁了上下城区的缆车通路，断绝了地水和必要物资通道之外的所有来往，硬是把一个小小的贝洛伯格变成了皮城和祖安。成为三不管地带的地下城区啊，自然是像祖安一样民风淳朴。矿工和居住在此的流浪者们每天都在城镇街头进行团结友爱的物理交流，支持后来有西奥和娜塔莎这样的地火组织接管了治安工作，双方的矛盾呢也只是从线下变成了线上键盘，颇有一种电信二区的风骨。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可可利奥要干这些不是很私人的行为呢？答案其实非常简单，因为他早就向星河宣誓忠诚。俺は人間をやめるぞ、社長。星河蛊惑了可可利亚的心智，让他认为被裂隙吞噬的人将会在星河所创造的新世界里面重生。于是可可利亚利用自己大守护者的权力，非但不帮下城区的人解决裂隙带来的灾难，而是想要加大力度加速这个星球的灭亡。但历史的经验告诉我们，每当有这种暴君昏庸残暴、百姓暗无天日的时候，接下来就一定会有天降猛男来力挽狂澜。于是就有了我们主角作为天外来客空降贝洛伯格，也就是星球轨道第一章的剧情。鉴于我的大部分观众朋友还没有亲自体验过前三次测试的剧情，这里我就不过多讲述了，留给大家26号开服时再体验。总之，我们与布罗迪亚、希尔等好兄弟们一起粉碎了可可利亚的邪恶阴谋，封印并回收了这颗给贝洛伯格带来无尽灾难的星核，解除了贝洛伯格的毁灭危机。而被星核蛊惑了十几年的可可利亚，他的肉体啊早就已经被裂隙能量同化，在星核被封印之后，也伴随着笼罩这星球700年的寒潮一起消散了，裂隙不再扩张，但游荡在里面的怪物仍然十分危险。为了维持贝洛伯格的稳定， Brodia 上任了大守护者，与下城区的代表希尔一起迎来了一边互相拌嘴一边合作建设新家园的 Happy Ending 啊，真是可喜可贺，可喜可贺。好了，那么以上就是关于亚利诺六号的大致发展历史，希望这期视频呢能够帮助即将上车的各位开拓者朋友们更好的了解亚利诺六号这颗充满苦难又包含生机的星球。下期奔田扯单元不出意外的话，会给大家做一期截止三册内容，关于仙舟弗罗的一些背景故事，所以啊，你们懂我意思吧？那么各位吴彦祖们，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